诸位同学，大家早上好，我们继续来学习雪庐老人的《论语讲记》雍也篇第24章。子曰：孤不孤，孤哉孤哉。子曰：孤不孤，孤有二种物品，都称为孤。就是孤这个名词名称呢、有两种，有两种物品，名称都称为孤。周朝时为祭器饮酒的叫孤，有灵啊，就是有灵角。词源有图可以知道，这个我们查词源啊，里面有这个图案，我们可以知道它的形状。吾年轻时学得杂，古董玩器吾都懂。雪庐老人啊，他讲啊，他年轻的时候啊，学得很多，对于古董啊，这个器具方面呢、他都懂。卖古董的对外行人称孤为花叉子，那是胡说，孤不是插花用的。另外有人说率尔超孤的孤，那是木简等，是秦汉以后的事。那个木简呢、是秦朝汉朝以后才有这个木简。那个率尔超孤、那是秦汉以后的事。这两种说法不可混淆。孤为三代器物，周代以后就没有了。夏商周三代。那么周以后就没有这个孤了。孤可以乘二升酒。古代的升比今日小，三升叫字，左边一个角，右边一个单，叫字。这个字可以乘三升酒，四升为光，这个左边一个角，右边一个光，这个称为光，可以乘四升酒。因为喝酒时有一定的数量，五升为角，最多为五升，用什么酒器喝，就该定若干的数量，不能超过容器的量。若喝过量，例如以孤饮，应该是喝二升。若喝过量，就是孤而不孤，意思是过量了。孤不孤，意思就是指这算什么孤呢？所以这个孤就不是孤啊，孤而不孤了。孤它的作用就是定喝酒的量。如果超过那个量，那就是孤而不孤了。意思是过量啊，或者是不及。那这个算什么孤呢？这是把这个孤的它的定义啊给我们说明。所以做这个孤它就是定那个酒的容量，那么喝只能喝二升。孤哉孤哉，孔子不说是指什么，只说孤哉孤哉，就是我们先另外一个话讲孤啊孤啊，这是正说。也有人说孤后来做大了，缺了灵，孔子的意思说把孤做大了，缺了灵，那还算什么孤啊？就是没有照原来那个规格来做，那算什么孤呢？这张书有如作诗，是指桑骂槐。例如当公务员要红包，不说别的话，只说公务员啊，公务员啊，更可以说好公务员啊，好公务员啊。这样说可以，言者无罪，闻者足戒。这章其实是感伤三家的业力。像三家则以永彻当大夫的荐用国君的礼，就可以说大夫啊大夫啊，凡事应当做什么东西却不合规则的，都可以用这章来说，用这章来引申就不合乎规则的。
到汉代有写字的木简，有多个方面的东西，那也称为孤。但是孔子那时候只有酒器，没有木简，所以这张的孤应该是指酒器，装酒的容器，我们现在话讲叫酒瓶子了。我们说率尔操孤，那个孤是指木简，跟这里讲这个孤那是不一样，这里讲的孤是盛酒的容器。上一章孤不孤，以前的经文由弟子问孔子答有所不同，纯粹是孔子说的圣言量，得一句受用无穷，举一不仅可以缓三，还能缓万，就是孔夫子讲的是圣言量，圣人讲的话，我们如果得到一句圣言量，就受用无穷了。举一不仅可以缓三，还能缓万，就以此类推，以此引申了。从前懂古董的都是读书人，古董以金石为第一，如今的人只认金玉，其实都要文人才懂。名伦杂志规规矩矩，正知正见，不害人。孤既不孤，本质坏了就不行。那么这个写入老人举出台中联社办的名伦杂志那么都是中规中矩，正知正见不害人。那如果变质了，那就像此地讲的就孤不孤了。孤就不像孤了，都不行。所以要合乎这个规矩。孤是酒樽，后来才有木简的意思。这里是指酒器。孔子时候还没有木简的意思。圣人的言语孟子也还不行。后来注解的人更加妄作聪明。所说必须中正和平，不讥刺人。又要说到骨头里，这张像诗，孤盛二升酒，喝二升就可以了。若必得喝四升，摆个孤做什么？你喝多了，你这个孤你这个孤你们去参这一章的言外之意这个诗我们老祖宗用诗有表达一些事情用诗来表达，用比喻那么来反射当时的一些事情让我们从这个地方去体会就不直接那说得很粗暴了说得比较含蓄让人去体会。下面讲不教你们参禅，因为凡是人都有职务，有办公的，有开商店的，有半公半私的一半是公家，一半是私人的家庭有二人以上，这一句就用得上，就是孤不孤这一句就用得上。你当公务员不办公事，办其余的事，就是孤不孤了你该做的事情不去做你做其他的，就是孤不孤那意思就是，那你是公务员，那不像公务员。教书事前不温习也是孤不孤老师要教书，老师事前没有温习这个教的功课，那也是孤不孤了那就是老师不像老师了。若户不户，子不子，君不君，臣不臣就是孤不孤了所以这一句引申出去那方方面面就很多了。例如我们办这个国文的补习班不要钱，外人不相信，认为人要钱你偏不要钱，是唱反调，反而被挨骂。虽然外人不信，挨人的骂仍然不改其志，不摇不动，志立下来后就要干到底，这是孤是孤，孤哉孤哉。那么写入老人那么就套用这一句来讲，联社办这个国文补习班他不要钱的，那外面补习班都要收钱的。
那么联社这个是非盈利事业的单位啊，所以他不要钱。那外面呢是盈利，他要钱啊，那当然啊，人家就要骂了啊。但是自己这个原则啊，不能因为人家骂你就改变啊，改变了那就孤不孤了啊。那么不改变这个原则啊，那孤就是孤啊，孤宅孤宅。吴的脾气自从前就养成习气，所以语多苛刻，讲书不和平，这个习气不改，往生无望。为什么？因为心中有恶。固然佛法最高境界不可有善，也不可有恶，但是心里必须改，否则不能往生。那么君子要思不出其位啊，君子啊要守住本分啊。如果把分内的事情删掉，不做职位内的事情啊，这就是孤不孤了啊。所以君子啊要思不出其位啊，自己分内该做的要把它做好啊。如果把分内的事情删掉了，不做职位内的事情，那就是这里讲的孤不孤了。好，这章书我们就学习到这里。祝大家福慧增长，法喜充满。阿弥陀佛。